Hello， 大家，今天呢是10月31，晚上9点多了。然后我刚和室友们还有他朋友，我们一起去吃快炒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大稻埕，如果没改行程的话，应该去大稻埕。然后去完大稻埕之后，应该去象山之类的。总之呢，我们今天就是要看到烟火，那我就 Go Go。Ellie 首次给男生在分享是等等揭晓哦。耶！我们象山赶不到，我跑来背包这是哪里？ 烟火放完了。艾莉，那我们来揭晓在艾莉的是谁？我们家成站。他们4个在策划怎么拍 TikTok。自然，然后拍摄怎样是他？不要希望你们都可以。大声一点！要灯关了。是我在拍，是你们在拍。我说3、2、1 ，action！ 想听话你给我 MG 是不是？大家可以透一色我们前面看跳了，湖南就讲，大概是湖南啊。这摄影师问题也是蛮多的啦。我们刚刚结束了我们的 schedule。Hello， 大家，现在半夜4点钟，我叫赖燕小朋友，陪我一起去。我要被艾莉偷出门了。前面瓦固啦！你要丢，是不是啊？真假的？那我认真。哎，你们。不然我妈妈看不到你的脸，你知道吗？是吗？开门。还有游泳池。没有你。哎，可以睡觉哎。可以啊。太冷了。哎，好，我要啊，你走啊，来啊，来啊，不是啊，要一起过来啊。怎么他妈超冷？先看完这一出，对，我很期待。我有病哎！快点啊，郑哲伟。早上几点在那边给我晨泳是不是？
太久了。我跟你讲，那些女生绝对不知道她有这一面。圣诞老公公发礼物了。How can you miss someone you've never seen? Or tell me all your eyes brown blue. 我刚弄完指甲，我现在要来买饮料，然后来染头发。我要去买50兰。我要一杯燕麦绿，谢谢。你是 black。Hello 大家，我染完头发了，现在已经快9点，我要回去吃饭，那就拜拜。现在是2022年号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！